事件发生在2020年7月13日下午5点左右，朴素恩的妹妹透过姐姐的直播频道对外宣布姐姐朴素恩已经离开人世的消息。韩国人气直播平台 Africa TV 的正妹直播主朴素恩已于上周奏逝，享年28岁。据说她平时遭受网友的恶意留言相当痛苦，先前又遭前男友爆料私生活淫乱，而最终选择了轻生。以下是对此事件整理的相关报道。朴素恩在韩国直播平台是月收入将近6000万韩币的人气直播主，换算成台币约150万台币，在直播界打响名号，是位成功的知名直播主。但因为曾经做过成人直播影片，平时遭受到的恶意骚扰和恶评越来越多。事件是发生在7月3日的凌晨，某社群平台上传了一则关于朴素恩和某男直播主的爆料文章。该文章的作者自称是朴素恩的前男友，说明在和朴素恩交往的过程中，他曾经劈腿过另一位人气男直播主，而该名男直播主也证实曾经有和朴素恩过夜，但却以不知道对方有男朋友解释带过，让朴素恩因此遭受更多网友的出征，被批私生活不检点。该爆料中提到的男直播主后来也在自己的频道中公开了两人的对话内容，解释当初是朴素恩说已经与男朋友分手了，他们才发生关系的，还声称原本有想要找朴素恩谈论此事，却一直联系不到对方。因为这些爆料让朴素恩遭受网民们的严重攻击与炮轰，逼得朴素恩最后选择了最极端的解决方式。在这个事件中，其实有许多错误和责任有待厘清，但是最不能被原谅的还是这些藏在匿名背后大肆辱骂、嘲弄还有骚扰的酸民们呀。而前面提到的男直播主也在朴素恩死讯曝光后下架所有与朴素恩有关的影片。事件最后，朴素恩的妹妹也呼吁大众，姐姐因生前饱受网民们的摧残，希望网友们不要再做出任何具有攻击性的字眼，也祈祷姐姐在天上可以安详，愿姐姐成为天上最美丽的星星。今天的三分钟速报先在这里告一段落，咱们下回继续。如果对此内容有任何评论想分享，欢迎留言以及订阅和开启小铃铛哦。